悟空闹电影，细说不胡说。今天要跟大家讲一个小伙刚登上飞机，就收到来自未来的消息，说马上将要坠机的故事。男主小李是个记者，这天他来到机场准备登机，看到自己写的文章登上了杂志，就想要买一本。认识了一个旅客胡子哥，恰好认出了他，还要求他给自己签个名。这小李还有点小兴奋呢。后来因为下雨，飞机晚点了。等到登机的时候是晚上的10:15，巧合的是他乘坐的是1015号航班，而今天正好是10月15号，记住这个重点，后面是要考的啊。很快他登上了飞机，这时一位旅客带了两个孩子没有买票，头等舱啊又没有位置了，并且想让他们一家人改到经济舱。小李看了一下，刚好是在自己的座位，就让给他们了，自己去到经济舱，毕竟啊也挺空的。这时他看见座椅的前面自带一个古老的 MP3， 上面正在播放广播，好奇地找来耳机听了一下，里面播放的内容把他吓了一跳，说这架1015号飞机将会在1个小时之内消失在大西洋上，永远不再出现。小李是将信将疑，这难道是来自未来的广播吗？里面还爆出了机长的名字，跟现实是一模一样。小李有点奇怪了，想把耳机给隔壁的乘客听一下，人却嫌弃他脏，他只能自己继续听了。广播里又说会有一只鸟撞向发动机，这时真的产生了震动。小李害怕地摘下耳机去了厕所，安慰自己这肯定是在编故事，哪能这么倒霉呢。然后坐在座位上，小跟空姐确认一下刚才是不是有鸟撞上了发动机。他们表面上是彬彬有礼，实际意思就是你丫是不是有病啊，安静点行不行。这时刚开始遇到的胡子哥来到了他这里，说自己曾经是个飞行员，很确定刚才是鸟撞上发动机的感觉。他更加疑惑了，继续听着广播，里面说这个航班消失于11:15，没有人知道他究竟遇到了什么。广播里还指出了这次事故的几个疑惑之处。第一，为什么飞机发生事故时飞行员没有跟大家沟通？航班上是有什么东西在干扰信号吗？小李四处寻找，看到有两个人正在看手机，希望他们能够关上，而对方却完全不理会他，毕竟已经开了飞行模式，并且也赶来阻止他，让他回到自己的座位上。小李是忐忑不安的，继续听广播。第二个问题是为什么没有留下任何的视频证据？这架飞机上恰好有黑手党的污点证据，会不会是黑帮想杀人灭口，所以销毁了黑匣子？这里还提到了一位押送证人的空姐，强烈的个人英雄主义促使小李挺身而出，开始四处寻找空警和污点证人的存在，甚至翻看可疑人物的行李，想验证广播的正确性，再次引起了骚动。机长出面制止了他，臭不要脸的，能不能老实会儿啊。周围的乘客也不停地录着像，接着他竟然在广播里听到了自己的名字，说他刚刚引起的骚动被传到了网上，成了人们热议的焦点，也是这架飞机留给世人最后的影像。还传出了自己的声音，啥也不用验证，这绝对是来自未来的广播呀，还说过一会儿机长会说一句纽约晚安。他彻底疯了，他想要阻止这场灾难的发生，空警直接亮出了身份把他逮捕。小李看着窗外的暴风雨心灰意冷，默默地等待着最后的时刻。胡子哥又过来了，说自己相信他的话，想跟他一起扭转困局，毕竟自己是个飞行员呢。小李想让他进入驾驶室扭转飞机的方向，但是进入其中是需要密码的，且每进一次就会更换，只有飞行员才能知道。这时小李回想起了一开始的重点内容，凭直觉认为1015就是答案，让他去试试。然后他降低压力舱和氧气，让人们缺氧睡着，这样就不会引起骚扰，还让他给自己一个氧气瓶，两人一起合作。就这样胡子哥成功地进入了驾驶室，很快让人群睡着了，只有小李吸着氧气清醒着，却看到他通过监控跟自己告别，谢谢你啊小李，老子早就想死了，现在有这么多人给我陪葬真的是太幸福了，纽约晚安。就这样睡了过去，原来他才是导致飞机消失罪魁祸首啊。就这样他们坠入了大西洋，等到一觉醒来，小李出现在一座荒岛上，再次看到了 MP3， 这个古董异常的坚强还可以使用。里面传来了最新消息的快报，飞机在失事几个月之后被一辆货船偶然发现，所有人员都奇迹地获救了。正当小李高兴的时候，主持人大喘气般地来了一个但是，只有小李一个人下落不明，听完他懵了，凭啥呀，咋就我这么倒霉呢。这时他看到了一个小男孩，赶忙上前去求救，接着越来越多的乘客向他聚拢了过来，他们都认为是他造成了这一次事故，展开了群殴，
就这样，他领了盒饭，成了唯一的失踪者。至于胡子哥嘛，影片中没有交代，大家可以自行想象。这个飞机啊，就像是一个小社会，不同的人看完故事会有不同的理解。悟空我倒是觉得呀，有点讽刺个人英雄主义的意味，脑子一热就是不管不顾的想着拯救世界。好了，今天电影讲完了。